快乐的由来。一，只要你相信自己不会得心脏病，你死于心脏病的几率就会低三倍。乐观主义者不会暴饮暴食。二，和整天苦闷的人相比，乐观主义者的寿命要多出19%。所以想想开心的事，让生活积极起来吧。三，悲观心理与睡眠时间存在线性关联。如果睡眠时间少于8小时，那么每再减少1小时，产生悲观心理的风险就增高14%。